张雪820究竟是不是照着奥古斯塔800做出来的一台发动机啊？那随着张雪820的夺冠，问这个问题的车友呢越来越多啊。那包括现在台湾省的车友也过来问了。那这期视频就跟大家分析一下，究竟张雪820跟奥古斯塔800有没有关系？我在去年3月份的时候啊，就发了一期关于张雪820的一个简单解析的一个视频啊。这个视频呢，最近又涨了个几十万的播放量。那看完大家都知道了啊。发动机的设计呢，是以凯越450或者说是张雪500为底子做出来的。那凯越450当时也是张雪负责的嘛。其实呢，820的发动机是在张雪在凯越的时期就已经有的项目了。那它是不是仿的奥古斯塔呢？我这里啊也有奥古斯塔800的拆机视频，只是忙着没时间做出来啊。两个机器一对比，大家可以发现啊，不仅它的主体结构、零件形制上完全不同，而且运行方式也是不同的啊，那完全就不是同一个发动机，都没有相似的地方。比如曲轴的曲柄不同，平衡轴，张雪的820是在前面，奥古斯塔呢是在后面。缸体这块呢，奥古斯塔800呢是一体缸，张雪820呢是分体缸，而且箱体的合线啊，奥古斯塔是个大角度的斜面，张雪820呢是一个比较偏平面的。奥古斯塔呢是个反向曲轴，也就是说它的曲轴是反转的。那凸轮轴的运行呢是通过曲轴驱动平衡轴，平衡轴呢再驱动正时链条，再带动凸轮轴运转。那张雪820呢是曲轴直接驱动正时链条，然后带动凸轮轴来实现的啊。等等等等这些本质上的区别。当然也有人说刚劲和行程这俩数据是参考奥古斯塔800的。那要这样讲的话，我可就有话说了啊！你看本田的 CBR 600-2啊，雅马哈 R6， 川崎的6R， 他们仨的缸径都是67。那你说这三家是谁参考了谁？是不是？所以说根本不用多说了，张雪820和奥古斯塔800呢，就是完全两台不同的机器。说到这里呢，我也给大家透露一下，当时为什么我对张雪有点小意见啊？当时820在2024年重庆摩博会的时候啊，张雪就介绍说，这个820的发动机的动力参数啊，说15000转，150匹，100公里加速不到3秒，极速是299。我当时心里一愣啊，不对呀，你发动机现在还处于开模具的状态呢。因为我跟很多配套厂熟嘛，所以说进度我大概知道。那这就等于是到那会儿呢，还没造出来一台发动机出来。那你的数据哪来的？我还发信息问他的。所以说啊，搞得我当时对他呢就有点看法。我心想啊，你这是在大庭广众之下吹牛逼。是不是东西还没做出来，数据先出来了？但是目前来看呢，已经不重要了啊，是我当时对这个数据太较真了。虽然820双2杠2已经发布了，那个马力还没到150匹，但是140匹跟150匹体感上也没太大差距了，是吧？现在夺冠了，15000转也没那么重要了，也等于是他吹的牛实现了。更深远的意义呢，是通过这次夺冠，把摩托车被社会关注度提高了一个新的高度，对摩托车的行业发展起到了很大的推动作用。甚至呢，都带火了摩托车配套行业。我还是之前视频那句话，张雪这次对于摩托车行业的发展来说功不可没。